放炮仔烟火是咱庆祝传统节日的方式之一。放炮仔烟火时，要避免发生意外，要遵守几个重要的事项哦。买炮仔烟火时，要选有打认可标示的产品，一定要遵守产品标示的使用方法，嘛要伫空旷的所在放。加油站遵守设备，大众捷运系统加高架道路范围内严禁放烟火。古迹、病院、护理之家、甲老人福利机构等场所，周围同款禁止放烟火。会记得，千万唔通对人、建筑物、高度或物件发射，嘛莫做一群放足济，才袂去伤着人。民众会当放上放炮仔烟火的电子烟炮来代替，降低环境负担，做伙欢喜过安全佮环保的假期。烟火安全爱注意，炮仔烟炮真老练。